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那上一期视频呢，我们把这个 Flask 这个整个的开发环境给搭建好了。那今天开始呢，我们就开始正式编写这个 Flask 的 Web 应用程序。那还是来到我们的博客。那首先呢，我们还是需要去打开一下这个 PyCharm。来到 PyCharm 以后呢，创建一个新的工程。在左侧这边呢，它有一些分类，那我们这边呢可以直接利用这边集成好的这个组件，直接选择 Flask， 然后呢我们给它命个名称，叫做 Flask Tutorial， 然后呢底下我们去选择一下这个解析器，这个呢我们自己选择一下，大家的环境有可能不太一样。OK， 然后呢就直接底下的话跟大家解释，这边有一个Mode Settings， 底下有一个模板的语言，那这地方呢默认的 Flask 它支持用这个 Jinja 2啊。它这边也有好其他的这个叫做马口，这个也有啊。那我们就选择这个Jinja这个 tool 模板呢，后面我们会提到，如果使用模板的话，就 Flask 它会自动会有一个对应的这个文件夹叫做 templates， 这个呢是它默认的一个文件夹配置。那后期呢所有的这个模板文件主要就是指 HTML 文件，这地方我们能保持默认就可以了，直接创建。OK， 那这个地方呢创建好了以后呢，整个工程可以看一下左边这一侧，就整个工程目录文件夹名称叫做 Flask Tutorial， 然后呢底下呢有两个文件夹，一个叫做 Static， 一个叫做 Templates。 那 Templates 就是咱们刚才讲到的，它是专门来存放这个 HTML 文档的一个地方，然后这个 Static 呢一般是存放像 JavaScript 这个脚本或者这个 CSS 的样式，还有像这个图片，那这些文件是放在这个 stack 里面的。那我们现在关注的一个文件就是这个 app.py， 默认它会生成一些代码，那这样我们可以直接就可以运行了。那因为呢这个 PyCharm 已经把这个 Flask 这个当作一个其中一个组件已经安装好了，所以呢它在创建这个 Flask 工程的时候呢，已经把我们最最基本的一个最小的一个 Hello World 这么一个程序呢，它就已经给你创建好了。那我们呢就直接可以运行，点击这边的这个跟播放按钮这样的图标，然后可以看一下底下的这个运行这个输出，可以看到它这个程序啊在运行以后呢会设置几个这个环境变量啊，可以看一下叫做 Flask App，它对应的就是这个 py 文件，就是 app.py， 然后呢还有一个叫 flask env， 是 development， 就是说明这是一个开发环境，然后呢这个 debug 是等于零，底下呢这是一个基本的信息，最后呢它让你去访问这么一个网址，因为我们是一个 web 项目嘛，所以呢我们就直接打开，那可以看到呢出来的地址呢是 127.0.0.1， 然后端口是 5000， 然后它的这个输出这个页域就这个网页它输出叫做 Hello World。 那这个呢就是一个最最基本的一个 Flask Web 项目，基本的东西呢要素都有。回过头来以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源码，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楚啊，它这个就是这个视图函数啊叫做 Hello World。那首先呢我们是把这个 Flask 导入进来，然后呢创建一个
就是初始化一个对象。我们这边给它传递的参数呢是这个当前模块的一个名称。然后呢在底下呢有一个这么一个装饰器哈 ,app.root, 那这个呢它就是定义这么一个路由。那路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来到浏览器啊，那比如说我们以这个为例啊，那这个呢就是一个路由。那它默认呢会去访问当前主机的5000端口的一个根目录。那比如说我后面如果我加个一对吧，那它这个路由呢就跟之前的这个根路由就是不一样的地方。这个呢我们在访问这个网站的时候呢应该都见过哈，那也可能很复杂的话可能后面有好几个对吧，就这种。那这个呢就是一个路由。当然了你比如说你这个是到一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你显示的页面呢跟你到二这个地方呢显示的页面肯定是不一样的嘛对吧。那所以呢它对于每一个路由呢都要求你的视路函数来处理不同的这个路由。那这个呢就是它的作用。那我们这边呢就是一个根目录的一个响应文这个函数，我们直接给它 return 掉一个字符串叫做 hello world。那下面呢就是整个 APP 的启动，直接是把这个应用这个 APP 放进来运行它这个 run 方法。run 方法呢这个地方再提一下，我们 run 方法有几个比较常用的这个参数啊，一个叫做 debug, 就是我们开启的这个默认的话它是不开启， debug mode 是 off, 我们可以把它这个 debug 模式给它打开，就是直接给它设个 true,或者说你重新设置这个环境变量 flask debug 等于一，那就是开启了，那默认它是不开启的啊。然后还有一个地方就是还有两个参数，比如说host, 那 host 的呢这个比较好理解啊，就是说你这个web 项目运行在哪个地方，那我们当前在做一些开发的时候一般就是以本机为例，就是你的 local host, 你不指定的话就是默认就 local host,那比如说你有时候你真正在进行部署的话可能就是一个域名了对吧，什么什么叉叉点 com 啊什么的这样对吧。然后后面还有一个参数就是 port, 可以看到这个 flask 它默认的开启的端口呢是 5000, 当然你这个地方可以重新把这个 port 呢给它设置成你想要的这个端口都是 OK 的，这个点都是根据实际情况去设置就完了。这个呢就是一个最最简单的一个 Flask Web 这个应用程序了。那我们看到来到这个还有一个地方需要提醒一下大家，就是它在就是这个 Flask 它在运行的时候呢自己会开启一个自带的一个 Web Server。大家注意看在我们运行这个工程的时候没有使用任何外部的这个Web 服务器，这个是它在开发当中为我们设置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特性嘛，就是你在调试过程中开发过程阶段的话不需要去考虑后期部署的问题，你直接就是把这个注意力专注在你的代码在专注在你这个业务的实验上面，它会有一个比较迷你的一个 Web Server 来供你进行使用调试。关于部署部分呢我们后面的视频呢也会去讲怎么在实际的生产环境当中去部署类似 NGX 啊这样的一个比较强大的 Web Server 来运行我们的工程。那好，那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啊，如果有任何问题呢可以在视频下方的留言区留言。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